大家好，我叫杜乐玛，是俄罗斯人，布里亚特族，读翻译专业。我开始学习汉语以后，就离不开中文歌。我非常喜欢听中文歌，我认为学习中文歌能够让我快速地掌握汉语，提高我的汉语水平。它让我充满信心，让我坚持实现我的梦想，当翻译员。下面我给大家演唱一首我非常喜欢的中国歌曲《达拉崩巴》。巨龙突然出现，带来灾难，带走了公主，又消失不见。王国十分危险，世间谁最勇敢？你为勇者敢来大声喊，我要带上最好的剑，翻过最高的山，闯进最深的森林，把公主带回到面前。国王非常高兴，忙问他的姓名。年轻人想不想？他说：“陛下，我叫达拉崩巴，崩的贝蒂不多比鲁旺。”他说：“是达拉崩巴，崩的贝蒂不多比鲁旺，是不是达拉崩巴，崩的贝蒂不多比鲁旺？”对对，达拉崩巴，崩的贝蒂不多比鲁旺。是达拉崩巴崩的贝蒂不多比鲁旺，看向昆图库塔卡提考克苏瓦西拉松，然后昆图库塔卡提考克苏瓦西拉松，最后达拉崩巴崩的贝蒂不多比鲁旺，战胜了昆图库塔卡提考克苏瓦西拉松，救出了公主米娅，摩拉苏纳达拉崩巴，公主米娅幸福的像个童话。他们生下一个孩子，也在天天渐渐长大。为了避免以后麻烦，孩子常走往浩然。他的全名十分难念，要念你来念吧。杜乐玛，宅女学霸，坚强不息，坚持到底。